今天出来换一套小松200-8的长斗油封，这个长斗的杆子有点刮伤，我们等下看一下这油封拆下来是怎么样的。我们先调整好杆子的位置，方便销子打出来。松开缸盖螺丝，然后把销子打出来，拆管接头螺丝，放出管接头里面的油，拉出活塞杆，放出缸筒里面剩余的液压油，拆开缸盖螺丝，拔出活塞以及活塞杆，将杆子放置在平整的地上，然后用方木垫在靠近活塞的那一头。这个活塞油封还是非常完好的。接下来取活塞的固定螺丝，锁上2颗螺丝，然后用撬棍撬动活塞，然后取下活塞，再取下缸盖，撬出防尘卡环，再用扳手撬出防尘，再用锥子小心取出主油封和缓冲，注意不要伤到缸盖槽。主油封和缓冲都有明显的拉伤，这是漏油的主要原因。接下来装活塞的弹性体，用细 O 型圈给它一圈一圈的拉上去，注意不要用力过猛，然后再装旁边的2个衬环。缸盖槽要彻底的清洗干净，然后用砂纸打磨平整，不然是非常容易漏油的，或者说时间用的不长就开始渗油。装上活塞内部的 O 型圈，因为赶工期活塞杆没办法拿去电镀，只能用简单的方法进行打磨处理，去除表面尖锐的毛刺，延长使用寿命。缸盖清理好之后，先装缓冲油封，再装主油封的垫片，然后再装主油封。主油封的唇口要朝向杯式，然后再装防尘。装防尘的时候一定要小心的敲，不然容易变形。然后再装上卡环，再把缸盖推进杆子里。这一步油封内侧要涂一些润滑油，防止冲坏油封的唇口。再装上缸盖的 O 型圈，拧紧活塞，再装上定位螺丝，装上活塞的木拍。最后定位螺丝上还要再打几个眼，防止定位螺丝脱落。然后再把活塞和活塞杆装进缸筒里面，锁上缸盖螺丝，装上斗轴销子，这样一套油封就换好了。开车4级，完美收官。